尤其是有妈妈特别来看他的表演，所以他们特别的兴奋加紧张。还有，其实我们舞蹈队成立起来真的很辛苦。有没有看到我们的小朋友那个身高差异啊？真的是差很多。所以刚刚小朋友有被甩出去，可是因为我们平常练习有练过哈，所以马上的临场反应。所以我们给这小朋友掌声。